你当初是第一次听说走线是从哪里知道的？第一次听说好像是从微信群里面，微信群或者说电报群，已经忘记了，两个群好像都有。就是你在国内的时候？在国内的时候。那时候可以用电报吗？那时候我是可以用要翻墙。要翻墙？对对对。你是怎么决定走线的？我决定还是受到国内那个，因为警察有找过我，他说受到压力，受到他们压力，所以说决定找线这样。国内也不是很顺这样。当时你做什么工作的？当时在国内送外卖。送外卖？对对。但是经济条件怎么样？条件也变差了。也就是对对对。然后就决定走线。啊，对对对。你当时是做了一些什么准备的？做一些看了一下攻略嘛，然后加了一些群嘛，然后他们也分享一些攻略。对对对。就是你这个攻略在哪里看的？在那个我具体已经忘记了，可能是在电报群和那微信群里面。就是也是通过网络。对对，他们有分享。是走线成功的，然后分享经历。啊，对对对对。那大概你是什么时候启程的？大概是2021年10月21号。出了海关。你当时是住哪里？当时还是住在家里。是哪个省份？福建省。福建。福建。然后你就从福建往这边来。对。先去的哪里啊？新加坡吧。是签证过去的。啊，对。当时你是持护照去的新加坡。工作签证。工作签证。对对对，劳务签证这样。劳务签证。对对。那你从新加坡就去了哪里呢？土耳其。土耳其。中途有中转一下那个迪拜吧。迪拜。对对，因为从迪拜飞的厄瓜多嘛。对对，厄瓜多都是这条路。那你从厄瓜多走了多久？中间厄瓜多走了，你说厄瓜多到那个美国边界吗？对，具体大概可能走了一个月吧，应该有将近两个月，算一下，粗略算一下，两个月这样。那当时就是你带了多少钱呢？我带了就10000多。人民币？人民币。那你到了厄瓜多的时候还有多少钱？厄瓜多，基本上没钱了。没钱了。就是，哦，那你这一路怎么走的？家里有家，那有转账给我就行。对对对。那从厄瓜多的饮食是什么情况的？厄瓜多还行吧，他们就是那种有点辛辣的那种。土豆啊比较多点，差不多。对对，厄瓜多拿走，然后坐车到那个厄瓜多了，到哥伦比亚边界，然后一路上都坐车。那除了巴拿马和哥伦比亚，但出去就走路的话，其他基本上都坐车。坐车？对对对。就是走路的路程大概有多长不长的？走路路程啊，也蛮长的，走了。总共的时间耗就走了6-7天，实际可能每天只走了半天，下午休息这样。哦，是有休息的。有休息，一般到了某个站点，他就会在那安营扎寨，就是到第二天再走。然后也有一天是没走，一天呢本来要走了，发现下大雨，河水涨得很厉害，所以说那天要坐船，所以说他就停了一天。那这个蛇头是怎么联系的？蛇头呢？蛇头我们基本上到了哥伦比亚的村庄了，他当地就有那些，就是向导吧，就是向导，我们管他叫向导。对，他们也不是纯粹的蛇头，就是帮我们带一下。他们是怎么收费的？他们那时候刚开始说有几百块，300-400一个人，后来就砍价，砍到100多一个人。哦，还可以砍价？可以砍价，后面可以就。就是他们供应吃的嘛，食物。没有，要从他们那里买。啊，对，也不用买。一般我们到过雨林的之前就会带了身上带一些食物。那你都带了一些什么食物呢？带了一些饼干啊，和一些方便面，和一些罐头之类的。那这一路上你是什么时候抵达？2022年2月10号到达。那你冬天的走路的时候？冷不冷啊？冬天有点冷。到当天跨过美墨边界那个时候，那时候很冷的。那这一路上这个语言是怎么解决的？语言基本上靠那个手机翻译的，对，谷歌翻译。
然后巴拿马移民正好有个人，有我跟四个，加我一个四个中国人一起走，有一个会讲一些西班牙语，还有一个会讲一些英语的，那个组队走一点会好点。这一路上有遇到危险吗？危险，有，发现有遇到一些，比如说我在那边发生一起车祸嘛，当时是什么一个情况？就是我骑自行车的时候被后面一个车给撞了，还好不是很严重。那有赔偿吗？没赔，他就走了，直接开走了，就大晚上了。你没揍他一顿？没揍，直接撞到我，直接开走了。就是没有什么不严重哈，不严，没有受伤。有一点受伤不严重，就是擦伤，肿了一些这样子，就不是太严重。那这路上有遇到女生吗？女生啊。你就说中国女生，就是，对，就是中国。中国呢，还没遇到，基本上是男人。我那边基本上，前期好像主要是男人。拉丁裔的女的有，还有黑人女的也有。这些黑人是哪个国家的？好像据说是从西非过来的，非洲那边过来的。西非。对对对，具体哪个国家不太知道，不了解。那在雨林有晚上在野外过夜吗？都是在野外过夜。那怎么解决呢？除了那天就搭帐篷，我们事先有买帐篷的。对，每个人都带着帐篷，基本上是吧？就是住在帐篷里。对对对。有没有遇到下雨的时候？有，我那边比较幸运，雨下的不是很大，差不多最多下中雨嘛。下雨有没有下雨的时候也走路的？下雨的时候基本上没有，而且也毛毛雨，下大了他们就会停下来，不能走了。坐船的时候是大船小船呢、就那种现在有点像中国龙舟那样子，龙舟的长船，长船的，就是大概有20米长的，然后它是有很大一棵树，独木舟啊，挖空的，然后就是在海上这样走，它是河里面，巴拿马原始森林里面有10米、20米宽那种河，就是就百度一下，我们就坐了船，沿河坐船比较走比较轻松点。那这一路上有坐过海的时候有坐船吗？大船过海时候也对，是大船吗？是中型的船吧，也不是大船，就大概坐个20到30个人这样。有危险吗？还是蛮危险的，风浪很大，那船会一会儿上去一会儿下来。那你当时害不害怕？当时还不害怕，不害怕，还是有点兴奋，那毕竟很少。对对。就是兴奋感把恐惧感给压倒了。对对对，对，当时没听说什么发生什么事故，坐了是有点像政府性的船，哥伦比亚政府性的，它不是那种私人的船，是政府的船。政府像有点，它是一个大了，可能是船务公司，不知道是私人公司还是政府公司，好像它有3层楼，楼下是售票处，比较正规的。那你坐这个船的时候有收费吗？有收费。一人收费好像是50，折合是50美元一个人。那这你的美元是哪里换的？美元就是有的人在厄瓜多尔已经换了，或者国内已经换好了出来。你现在跟其他的一起过来的人还有联系吗？我有点联系吧。这个手机3美元买的，对，三星的。有点的。这个电池还能买得到吗？电池可能。不好买，基本上买不到。它不过电池还很新，没有什么鼓包之类，而是能源充。现在可以去买那种诺基亚最新款那种功能手机也挺好的。哎，对对，这那个手机真的很好。充一次电，我以前用过一个，充一次电能用半个月。对，它能够戒掉网瘾，不然一天到晚都是跟手机，就是对。那你怎么上传视频呢？我看他们国内，我最近比较少上传了。最近在戒网瘾，比较少上传。哎，你有没有考虑在这边找个姑娘啥的，结婚的？有啊，有考虑，但是现在很难找。现在难找。就你对择偶是什么要求呢？也没什么要求，就是看喜欢就好了。这边富婆很多，然后其实有很多，甚至外州或者上州哈，有很多白人，就是比较胖啊，而且从来没谈过恋爱，很单纯的这种。找的身材好一点，要胖的不太喜欢，再胖的要身材好一点的，对，身材好。长相呢？长相一般就行了。